春的来山的兄哥，一白早就出门，船机要去巡田园。家手举伫头，倒手三分旗，行路轻松有元气，行到外田园边。人讲台北都市，讲竞争怪奇，赚钱呢。阮就是青春的来山的兄哥，坐一台皮姆车，准备要去游渡市。脚是穿走尾，头壳滴走落，摇来摇去真有势，跋山过岭又过溪。若去到台北都市，哦呀卖东西，转去呢。阮就是青春的来山的兄哥，第一次到台北，实在有影好佚佗。无论是公园、面山东门园，人山人海满满是，大家都是笑眯眯。我来感觉爽快，无想倒转去，倒转去呢。